众平安，欢迎收看 TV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这节国际及国内议题的大白话，立刻邀请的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亮哥，第二小时大平安陪伴我们。退役中将帅化明将军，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各位好。两岸之间的关系呢，如果新的文人部长上台之后会有什么改变？他第一件事先做的是内部做一些利多吗？让这个阿兵哥比较舒服的政策，例如他包括了要承诺放假常态化，还有这个出国可以自由行等等，但看起来却是一个所谓休假常态化，是代表两岸不紧张吗？实际上却也在花莲、澎湖这些地方实弹演习。赖清德在大选前曾经承诺，如果他当总统的话，两岸不会打仗，不会兵凶战危。但如今呢？现在美国学者怎么看台湾？解放军为了犯台研究诺曼底登陆经验，所以台湾现在民党在讲这个立法院他要反攻，叫做诺曼底反攻，但实际上，外国美国的海军军方来看台湾，也用诺曼底来看。他说，如果中国试图侵台的话，共军的行动呢，必须跟二战的时候盟军的诺曼底登陆会很像，因为台海的宽度跟英国还有欧洲之间的英伦海峡很类似哦。所有的地雷，如果真的水雷装置对美共军来讲特别感兴趣的话，盟军动用数百艘的扫雷艇维持登陆舰队的航道畅通。他甚至讲分析了很多，说共军从这个地雷里面学到有必要发展人工码头跟大型民船舰队，所以一边让阿兵哥去放假常态化，一方面却也在实弹演习的时候，台湾到底准备好了没？还是真的要带台湾前往战场去了呢？那另外一个消息是来自于这个外交杂志，外媒的杂志的分析，认为中国海警有个扩权的趋势正在发生当中。中国消息里面的报道的是说，中国计划向中西太平洋渔业委员会登记派遣26艘的海警船，而这26艘的范围呢，将会扩大很多，其中20%的范围呢，是这个包括了跨越第一到第三岛链的。那以至于如果中国大陆在登记完之后，这个通过了之后，就可以合法登检外国的船只吗？这个是外交官杂志的一个分析。这样的情况会不会让其他美国啊其他国家而有担心？他强调的是示警这个新闻报道的角度。但是呢，大陆在这个海警船巡泰钓鱼台跟日本的关系也受到关注的原因，是因为呢，大陆海警船7号的时候又派出了舰艇在附近巡航，其中呢说被日方担心的是什么？里面都搭配了机关炮的装置，让日本海上保卫厅很紧张啊！你们用这种有搭配机关炮的装置在我们的海上这个航行，当然钓鱼台的主权争议很大，但是这个船只的航行却被他们严正抗议，担心啊！大陆海警局的回应是，奉劝日方谨言慎行，反攻自省，停止挑衅。他还是一样会加强在中国管辖海域的巡航执法力度。那么甚至呢，日本的海上保卫厅被说是要守护有争议的钓鱼台海域，考虑要加派排水量高达3万吨、全长200公尺的这个多艘橡皮艇大型巡逻船也来一起对抗跟对峙，那么双方就有可能产生各种风险呐。那么包括日本对于中国大陆的飞机拦截不断增加，其实也是日方公布表示的。5月份呢，日本的战斗机紧急升空，包括了有31次哦。为了阻止中国军机涉嫌侵犯领空。我们台湾好像相对这样的数字不是那么具体哦。他说比上个月还增加了3次，6月以来，所以应对中国的威胁的时候，美日韩的海警第一次说要进行联合演练。那在日本海举行联合训练的时候，就是因应这些可能的产生的风险。那要所谓的遏止跟对峙吗？南海也一样没有再轻松的哦。根据董军中国大陆的国防部长在出席新加坡香格里拉会议的时候讲的，他说南海问题对于侵权挑衅相关行为的克制是有限度的，喊话当然是菲律宾咯。他口头上讲出了这个警告之后呢，中国的广东海事局发布了消息，他说解放军从7号开始在南海地区进行也是实弹的射击训练。一旦这样讲出来，也做出了这个演习实弹训练之后，菲律宾小马可斯总统态度好像是不是缩回去一点？大家怎么分析？他说菲律宾即使面临外部威胁，仍然只会以防御为主，我们不会发动
任何攻击吗？不过有个画面我们来看看，这个是由菲律宾方面所发布的，这是有一艘这个橡皮艇哦，看到要从这个相关的海域撤离的时候受到了拦阻，而发这个文这个我影片发出来的时候还说声称是被撞击了，这个是说他直接指控中国海警野蛮不人道啊，因为他们是有相关生病的人病患哦，要从海军的人员的护送之下要撤离，结果居然被海警船怎么碰撞拦阻，所以加以谴责。像这样的情况不会是一件两件，是不是变成一直都是常态了呢？以至于瑞典国防部长也出来讲话了，他说西菲律宾海跟南海一再发生像这样的危险操作是中国所主动做出来的，所以他表示对此深切的关切，甚至他声称哦，因此要为了我们大家共同的安全跟自由要做出投资，投资什么呢？也就是像美国这样吗？或者是联合的巡演跟安全的这个维护吗？亮哥，这个我中国大陆事实上我觉得他可能在开始推动一种新的海上的行为啦，就是逮捕。事实上日本对进入自己海域的渔民啊、渔船啊，比如说台湾以前也被日本的那个海警单位把逮捕啊，扣船啊，我们还要去赎回，你记不记得啊？因为中国大陆一直没有在这个它的沿海周边做这样的行为啦啊。如果海警船武装开始出现啊，那很有可能就是要开始做一些落实了啊，比如说菲律宾，因为菲律宾不断的驶向仁爱礁啦、黄岩岛啦，那他要对菲律宾的渔民，他总不能直接去跟你冲突吧？哦，比如说跟你撞啊，干嘛？可是他如果实施逮捕，那菲律宾的渔民就会等于是得到警告了，比如说你的船会被扣啊，那渔民可能要经过一个刑事的程序，然后你会被释放。日本就是这样啊，就是日本是怎样在维持他的周边的海上秩序的？那这个一定有武装啊，不然人家为什么要停？这个就跟我们那个海警在追捕那个大陆那个渔船是一样的嘛。啊，比如说金门这个事件，那一定有武装的啦。哦，所以就是叫停了嘛。那只是说那个船逃跑，他自己翻覆或者是撞到啊。我认为中国大陆可能经过这个菲律宾不断的对他实施挑战之后，他大概准备要这样做了啦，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很高了啊，所以你就会看到他的武装的海警船开始出现了，然后就在敏感海域，啊，实际上他的敏感海域蛮多的啦，啊，钓鱼岛啦，啊，这个仁爱礁啦、黄岩岛啦都是嘛，啊，所以为什么会有人开始紧张了？说，哎，他会不会从第一岛链就拉到第三岛链？因为他可能还有护渔的问题啊，因为他的渔船开始会有远洋啊，那就会开始往第二岛链、第三岛链开始远走嘛，啊，甚至还有商船呢，商船也会碰到海盗啊之类的，所以他可能就是要一路要开始建立他的护航的这个舰队啦，啊，那这个有一些地方是有，这也不叫法律啦，就是大家的共识啦，比如说你这里提到这个 WCPFC， 这个就是针对太平洋中段跟西段。那大家都有参加这个组织嘛，那就允许采取某些行为这样啊，那我觉得他就是要建立实体操作的，就是这些舰队了啊，大概是这样，所以大概这个就意味着第一岛链到第三岛链未来这种冲突的模式要开始改变了，就我们未来可能就不是看到驱赶，不止这样了，不只是水柱，他可能是要登船临检，就把你抓了啊，然后接下来就制造一定的那个威慑的作用啊。事实上，坦白说了，因为最近美国那个 CSIS 也写了那个文章嘛，我们台湾把它写成是隔离了，就是中国大陆不能对台湾封锁啊，因为封锁是个军事行为，可是他可能会做隔离，那叫这个就我们那个传染病的那个 quarantine 啊 ，quarantine 啊。他把你隔离，隔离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他要向国际上去宣示，法律上这里是我的地盘。那所以我刚刚讲到了，比如说钓鱼岛啦，或者是仁爱礁啦、黄岩岛，都是同一个意思啊。它是跟国际法联动的。
那为什么会传出是高雄港？就是因为他要去宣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嘛。那封锁是军事行为，这会引起紧张。那他就说我要落实我的法律啊。那我怀疑他有违禁品啊。那我要登船啊。那如果不是要到高雄的，就请自由离开。所以日本、韩国经过没问题啊，可是进高雄港的他要做这个程序。这个主要的意义不是说他要扣船啊抓人，不是，他要落实海上的法律啦，就是要凸显国际法他的地位啦啊。那外国船只没有意见，那他就等于是默认了，因为外国船只不想惹这个嘛，所以他就说哎，我们也要去高雄啊，或者是外国的船只要进高雄港遵守你的临检啊，这个也是落实了他的法律，某一种主权的象征。对对，所以我的意思说，坦白讲，我们要注意这些事了。就所以这个顾立雄跟管碧林真的要拿出应对的政策措施了，不然很可能你大概一两年就会看到了啦。郭瑞雄拿什么应对的措施呢？将军，我们在看过去哦，邱国正是担心两岸兵凶战危，担心到睡不着觉。哎，郭瑞雄看起来睡得很好之外，而且马上是休假照放啊，出国旅游就不用怎么一定要跟团，自由行是往这一方面来做实施，看起来是要让大家更松弛，觉得两岸之间没有紧张吗？这种叫无知的礼包啊，好像是给国军送礼包了。对，今天国军的基层干部很苦，但是你也不能说政府主管一起放假嘛，那还要政府主管干嘛，对不对？问题出在哪里？不是政府主管不能放假，是你根本的基层干部不足造成一个连长干六七年下不来，对，副连长又不到差。你想嘛，我这一期官校进学校的时候400多，430几，毕业的360，就算你今天军队缩编，你也不能像现在官校一年只有100个人不到，那连长不足啊，专科班需求1500，报名的只有400，这个问题是你顾立雄要解决的问题。没错，这个问题不解决，你有什么资格讲这种事情呢？而且他今天所牵涉的内容是参谋总长军令系统下的权责，譬如说休假，我们休假有分状况一、状况二、状况三，每个状况提升的时候，不但政府主管不能走，部队只能放一三分之一或者全员到齐的，这是兵凶战危的时候的战备规定。战备规定是由总长来决定的，不是你部长可以下的。你部长该做的是说，今天我基层干部不足，我怎么去补充？官校招生、专科班的招生、正气生的招生，这个才是你部长建军工作、军政的工作，而不是军令的工作。你今天贸然讲这些一大堆根本跟你无关的事情，你最起码要跟参谋总长商量，可不可以政府主管一起放假？如果一起放假的话，当年我们那个时候训练比现在还好的时候都不敢这样做啊。那个时候局势一紧张的时候，大家都不休假，对，是很辛苦。军人这个行业本来就是这样嘛。今天顾立雄一句话我非常认同的，不要走形式主义。对，军中有很多搞形式主义的缺点，那你也是告诉参谋总长，你把形式主义给我取消，这是政策。至于细节部分怎么做是参谋总长的事，因为你不能危害到军队的安全跟指挥的适当。所以这些问题啊，你亏你还在国安单位干过呢，今天两岸的形势不紧张吗？对不对？你根本的问题不解决，治标的方法去做，只有让我们的安全更有危险。所以这边一边在讲安全，这边又不敢不演习实弹演习，你哪有时候连续的搞那么多实弹演习啊，对不对？所以这个问题啊，不能欺骗老百姓了。今天中国大陆的企图又讲海警船，它好几个企图。大国博弈最好不要变成大国的军事正面冲突，中间就有很多叫灰色地带。海警船就是在灰色地带里面加强它的国家的权力。譬如说，今天
天然气船要靠高雄港，我算准了，我就到这边来查扣，说你船上有毒品，说你船上有爆裂物，把你带回到厦门港，给你检查一个月，台湾可以把它断去。今天日本扣留我们的渔民，他可不可以扣留日本的渔民？南海的问题也是一样。还有一个东西大家不知道，为什么上万吨级的海警船，打仗的时候飞弹装进去就是飞弹驱逐舰，就是巡洋舰，全世界都玩这个把戏。德国当年在伊斯兰战输了以后，凡尔赛条约，他不能再扩充军备，他连脚踏车的那棍子都是那么枪管。日本受了美国的限制，他把船造好了，服役不到一年就退伍封存，要打仗的时候都出来，这都是一种做战争准备的东西。海警船可以执行灰色作战，可以依法执行，扩大它的主权，也可以转化为战争工具。是，易将军怎么看呢？我们到底国防部长、文人部长告诉大家的是，台湾已经很安全，所以不用准备，还是说已经准备好了？那如何让民众看到你准备了哪些真的安心？其实我特别要讲啊，他这个。包括到赖清德他都不太了解军政军令，他讲过军政军令是分开来的嘛，然后其实军政军令已经合一了，在国防二法通过以后就是合一了。当然现在的参谋总长他职责是国防部长的参谋总长，以前他是总统三军统帅的参谋总长，所以说当参谋总长是听你国防部长意见，你说你文人部长你不懂得军事指挥，我们可以了解，这也必然的。可是问题是说你要做的工作是下达决心，对不对？比如说你下达决心，参谋总长跟你带着联参幕僚跟你分析当前的情势状况之后，那要不要实施第一级，那你要来做这个决定。但是我觉得辜立雄现在来讲，很明显的他讲了很多话来讲的话，是我们军人不是用我们军人的思维逻辑来的，他是用法律的思维逻辑。你看他讲说自卫反击，什么叫自卫反击？我想你去问所有军人，没有人听得懂。但是你去问法律学者，他们可能知道什么叫做自卫反击。正当防卫啊，自卫反击叫合比例的自卫。他合比例，那什么意思？没人懂了。就是你是不是你打我一发，你开枪了，我也只能用开枪，对不对？你这个射击炮弹的时候，我才能够用炮弹来回击。那如果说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你叫军人怎么打仗？打仗的话，一定是什么？就是狭路相逢，勇者胜嘛。勇者相逢，先下手者胜，对不对？战场上面状况来讲的话，不是跟你讲这些。等你先打一拳，我打两拳。所以你看现在的战争，从以往战争到现在来讲，我们讲珍珠港也是偷袭开始的嘛，一直到最近的俄乌战争，俄国对乌克兰发动攻击，也是脆然发起攻击，没有武德的、哦。那没有说是在开始跟你讲说等比例原则的攻击作战。那另外讲到说这个诺曼底登陆，我特别要在这边讲说，这次汉光四十号演习，我们就在演练在新竹外海这个地方演练水中的布雷了，这是汉光演习的时候要演练的科目。那当年诺曼底登陆来讲，盟军要登陆的时候，要登陆的时候也是在要排除德军的水雷，这方面来讲的话，对敌我双方来讲都可以当作一个参考。但是实在事隔八十年，我觉得有很多的情形，不管武器装备或者是说台海的现状，跟当年是不能相比的。比如说武器的射程来讲的话，那不可同日而语。比如说装载过程的武器来这个船只来讲，当年诺曼底登陆用了5000艘的这个舰艇才可以运送3个师做第一波的攻击，但现在需不需要？我觉得不需要。另外你刚刚讲的说有关于这个人工码头，我觉得可能来讲解放军他也不需要人工码头，因为我们台湾沿海地区的话，所有的渔港、所有的大型的码头，其实数量，当解放军第一攻击的话，势必夺取这些渔港、这些港口、这些机场，对他来讲，后续的运补就没有问题，他就不需要再做这种人工码头。我的意思是说，这个解放军来讲，他固然会研究诺曼底登陆，但是绝对不是仿照诺曼底登陆。那我们自己守备台湾的话，我们也不能完全参考德军的模式来做这个守备，我们必须因应现在的武器装备来做与时俱进的这种国防战备的准备。